嘿、hey, 亲爱的你，我是聊聊。致未来的自己，人生辛苦，但也更加幸福。或许在生活当中，本就是甜蜜中带有苦涩，而苦涩里却又满装哪怕辛苦也不想忘却的回忆。师父说，人的一生要经历三次长大。第一次是当你发现自己不是世界中心的时候，第二次是发现即使再怎么努力，终究还是有很多事无能为力的时候，而第三次是明知道有些事情会无能为力，但还是会尽力争取的时候。小的时候，我们似乎从来不用去思考人生的意义，不需要去担心未来到底在哪。那个时候，日子仿佛没有尽头。爱上层楼，为赋新词强说愁。那时，我们也从不害怕，因为我们有伟岸高大的父母，还有遮风挡雨的家。小的时候，我们从未想过有一天我们也会长大，终有一天我们也要承担属于我们的责任，也会有需要独自面对困难的时候。终于有一天，我们发现老爸老妈终会年老，而我们也有了拼尽全力想要保护的人。我们终将独自面对人生的风雨和那些属于我们的责任，也会扛在我们的肩头。辛苦吗？或许是辛苦的，每天上下班拖着疲惫的身体坐横跨整座城市的公交车，只为了省下车费，生着病的时候自己排着很长的队，一个人挂号交钱化验输液，只是为了不让家里人担心。可是一想到家人幸福的笑脸，就又能从这辛苦中品尝到甜蜜的滋味。